相信每个人都已经感受到了肖战在我国的号召力之强大，他所代言的奢侈品牌以及与之合作的大众品牌，皆在各大超市销售，不论社会地位高低，人人都能在超市遇到他。此外，肖战在国际舞台上同样展现了非凡的影响力，例如他曾两次访问米兰时装周，震撼的人气和直击心灵的照片令许多30多岁依然默默无闻的艺术家心生羡慕。若由著名企业家亲自证实肖战的影响力，无疑会增加其可信度。在谈及肖战的全球影响力时，新相应纸巾战略发布会的主办者扎道存先生表示，最近我去泰国出差，结果得知他们普遍知晓肖战，不仅在中国，他甚至在全球范围内有极大的影响。不久前我接触到一份行业研究报告，显示日本50岁以上的女性心中肖战排名第二。由此可见，肖战的影响力远不止我们所见的那样。查总的说法揭示了两个重要事实：肖战在泰国受众人认可，日本50岁以上人群中肖战的影响力极大。何况日本50岁以上女性占人口比重达一半，这里面蕴含着广大的市场潜力和强烈的影响力。在此刻我们可以得出结论，肖战的影响力已然覆盖了日本近一半的人口。当扎总谈到这些时，倾听到这些故事的现场观众们无不笑逐颜开。显然肖战深受大家喜爱，不仅因其为品牌带来了巨大利润，更因自身谦逊好相处的品质深得人心。因此我们可以理解，肖战的粉丝遍布世界各地，不分男女人口老幼，无论地域界限都全力支持肖战。肖战期望的破界、跨界、闯世界已实现，其影响力超越了粉丝的预期。然而显然娱乐圈舍不得这位肖战，我国华语乐坛留下了这位顶流行家，他为赴海外发展却已将影响力传入他国。肖战的全球影响力令人惊叹，无可否认他是一颗炽热的明星，无论与他合作的品牌数量或合作期限长短，都对他盛赞有加。让我们期待肖战的下一步崭新突破，充满期待地等待这个顶流巨星带来更多惊喜。